哈利路亚，各位兄弟，大家平安。哈利路亚，各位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。上午小弟靠着圣灵的带领，上午小弟靠着圣灵的带领。要跟咱做的探讨题目是谨慎家己的言行。要与我们一同探讨的题目是谨慎自己的言行。看诗篇三十九篇，请看诗篇三十九篇，三十九篇第一节。三十九篇第一节，旧约圣经六百八十五页，旧约圣经六百八十五面。三十九篇第一节，三十九篇第一节。我捌讲，我要谨慎我的言行，免得我爱自头犯罪。恶人伫我面前的时阵，我要用马甲浆勒住我的口。这大卫啊，伊立志。这边大卫他立志啊，伊决心啊，无要伫言语顶端来犯错，甚至犯罪。他决心不要在言语上面来犯错，犯错甚至是犯罪。哦，所以伊讲啊。所以他说，不安的讲，我曾经这么说，哦、就是讲伊立志啦，也就是他立志哦，不爱在言语顶端犯错，他不要在言语上面犯错。特别伊安尼讲，特别他这么说，恶人在我面前的时阵啊，恶人在我面前的时候，我要用马甲浆勒住我的口，我要用绝环勒住我的口。普通时吼，咱无介意的人哦，咱看到咱就会讲话啦。平常我们不喜欢的人，我们看见就会说话了。哦，咱有意见的人，咱看到咱就会讲话啊。我们有意见的人，我们看见就会说话了。哦，何况是恶人啊，在咱面前。何况是恶人在我们面前。哦，咱足容易哦，改批评论断嘞。我们很容易就去批评论断。哦，咱足容易就改攻击、改控诉，甚至改咒诅。我们很容易就去攻击、控诉，甚至是咒诅。哦，攻击的恶人哦，绝对哦，无得好死啦。说这个恶人，他绝对不会得到好死。哦，绝对去哦，雷公卡掉，去哦，卡车弄掉啦。他出去绝对会被雷公打死，或者是被卡车撞死。哦，一般人看到这个恶人哦，这为非作歹的人哦，拢会心怀不平嘛。一般人看见恶人或者是为非作歹的人都会心怀不平。哦，安尼就伫言语顶端都会犯错，就甚至犯罪啦。这样就会在言语上面犯错，甚至是犯罪了。哦，所以大卫立志。所以大卫他立志，他要谨慎家己的言行啦。他要谨慎自己的言行，免得伫舌头顶端犯错犯罪啦。免得在自己的舌头上面犯错犯罪。口中的言语。口中的言语代表一个人的修养，代表一个人的修养。哦，伊讲话有谨慎无？他说他是否有谨慎？伊讲话有谨慎无？他说话有谨慎吗？哦，伊讲话有节制无？他说话是否节制呢？言语嘛，代表一个人的德行。言语也代表一个人的德行。哦，伊有跟人争上无？他是否有跟人家竞争呢？哦，讲话有夸口无？说话是否是夸口呢？有往来你讲传记无？是否有往来在向人家传舌呢？言语嘛，代表一个人的这个道德责任啦。言语也代表一个人的道德与责任。讲话有诚实无？说话是否诚实呢？讲话有负责任无？说话是否有负责任呢？言语嘛，代表一个人的生活操练。言语也代表一个人的生活操练。讲话有合宜无？说话是否得宜呢？哦，是不是拢讲造就人的好话？是否都有说造就人的好话呢？生活当中啊，真济成败甲得失啊。生活当中有许多的成败与得失，拢是因为一句话，都是因为一句话。咱人吼，一出世以后啊，我们人一出生以后，哦，大概用一两冬的时间学讲话啦，大约会花了一两年的时间来学说话，但是却要用一世人的时间啊，学要讲话啦，但是却会要用一辈子的时间要学会怎么说话。咱今麦大家拢还搁咧学吼，也要讲话啦。我们现在大家都还在学习怎么说话，虽然咱拢会要讲话啊，虽然我们都会说话了，但是讲话啊，真正是一世人爱学的啦。但是说话是真的是一辈子都要学习的啊，小弟啊。就用我读经的心得，小弟就以我自己读心的心得、体会、信仰上的体会，我就这个题目，我就按照这个题目提出三点做咱彼此学习，提出三点作为大家彼此的学习，谨慎家己的言行，谨慎自己的言行。第一点，第一点，背后无讲闲话，背后不说闲话。第二点，第二点，人前无讲恭维，人前不说公关的话，狂话，狂话。第三点，第三点。遇到代志无讲怨言呐、啊，遇到事情不说怨言啊。先来讲第一点，我们先来谈第一点啊。背后无讲闲话啦，背后不说闲话啊。闲话就是无关紧要的话，
也闲话就是无关紧要的话，哦，都是随便讲的话，也就是随便说的话，哦，都是到处搬弄是非的话，也就是到处搬弄是非的话，都是背后你诽谤人的话，也就是在背后诽谤人的话。哦，圣经讲这都是往来传舌的人啊。圣经说的这就是往来传舌的人。哦，爱讲淫话人啊，爱说闲话的人。哦，大概都是爱管闲事的人了，啊。大概就是一些爱管闲事的人。哦，到处讲淫话，到处说闲话。啊，对，到处管闲事了，也就会到处管闲事。哦，啊，这块的人啊，这样的人呢，本来都无代志，但是讲惹代志。本来就没有事情，但是他却惹了事情。啊，本来都简单的代志，本来就是简单的事情，人乌家变甲作复杂的代志，却惹得非常复杂的事情。啊，就是拢因为背后咧讲闲话，也就是因为在背后说闲话。啊，就是你往来讲传舌，也就是往来在传舌。啊，看箴言二十章十九节，请看箴言二十章十九节。箴言二十章十九节，箴言二十章十九节。旧约圣经七百八十四页，旧约圣经七百八十四面，十九节，十九节。往来传舌的泄露秘书，大开嘴的唔通甲伊结交啊！哦，即讲往来传舌的。这边提到往来传舌的，哦，就是到处啊，你搬弄是非的，也就是到处在搬弄是非的，哦，到处啊啊，伫背后啊，诽谤人诶，也就是到处在背后诽谤人的哦，就是讲到处讲淫话人啊，也就是到处说闲话的人。伊讲往来传舌嘛，往来这边提到往来传舌的往来，哦，这边啊讲，那边啊讲，这边也说，那边也说，哦，四界讲，到处都说，哦，拢哦拢讲淫话啊，而且都是说闲话。哦，再讲哦，会泄露秘书啦。这边提到会泄露秘事，人一寡哦，人道的代志。一些别人家的事情，哦，人家隐秘的代志，别人隐秘的事情，哦，阿妈吼到处你敢讲啦，也是到处在说，哦，这特别安尼甲咱提醒，这边特别的提醒我们，哦，这个吼，哦，大开嘴的唔能甲伊结交啦，大张嘴的不可与他结交，哦，这大开嘴就是咱俗语所讲哦，迄大嘴皮啦，大张嘴的，也就是说，也是俗语所说的大嘴巴，大嘴巴的。哦，就是咱一般讲的长舌妇啦，也一般所说的长舌妇。哦，啊，当然嘛是长舌男啦，当然也有长舌男。哦，当一些是一个哦代表性的诶这个言语啦，哈，这只是一个代表性的言语。哦，就是吼安尼吼最爱恭维啦，也就是说很爱说话。哦，这款的人哦，唔当该结交，这样的人不可以与他结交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哦，你若该结交吼做朋友，如果你与他结交做朋友，哦，你所讲的话，你所说的话，你所做的代志，你所做的事情，哦，就像头前迄句吼，伊就甲你泄露出去。就像前面这句说的，你会他会将你泄露出去。啊，所以做些代志吼，你感觉莫名其妙。所以有许多事情你会觉得莫名其妙。做些代志让人误会你、误解你。有许多事情别人误会你、误解你。啊，你想奇怪，我也无做啥物啊。你想说奇怪，我又没有做什么事情。哦，啊，就是这个吼，大嘴皮的人吼，安尼吼。把你泄露出去，也就是大嘴巴的人帮你泄露出去了。哎，哦，加遐讲遐讲，这边说那边也说。哦，啊，讲的是伊家己观察的，嘛不是事实啦。所说的也是他自己观察的，也不一定是事实。哦，啊，讲的嘛是伊家己认为的啊。所说的也是他自己认为的。虽然你是听你讲啊，虽然他是听你说的，但是伊也无了解实际情形啊。但是他也不了解实际的情形。啊，所以有当时咱就感觉莫名，做些代志莫名其妙的。所以有时候我们会觉得很多事情都莫名其妙。我到底做了什么代志啊？到底做了什么事情？奇怪，阿靠，人家安尼对我这款的看法，奇怪，为什么别人会对我有这样的想法？奇怪，把人家对我这款的这个误解，为什么别人会对我有这样的误解？哦，所以讲哦，叫咱都爱注意啊，所以要我们特别注意。第一吼，咱唔当做迄个吼往来传舌的人。第一，我们不要做一个往来传舌的人。哦，到处吼搬弄是非的人，到处搬弄是非的人。哦，啊，到处吼安尼吼讲一寡吼。啊，无紧要的，随便讲的话，到处说一些不紧要、随便说说的话。哦，啊，咱也不当甲这款的人哦做朋友了，结交了。我们也不要与这样的人做朋友来结交。哦，离较远一点嘛，离他远一点。啊，那无吼，伊到处讲的话，就是讲领导的、讲你的话啦。如果不然的话，他到处所说的话就是说你的闲话。哦，所以哦，爱甲伊保持距离啊。所以要与他保持距离。哦，啊，无就讲要害死啊，不然会有一天被他害死。过来看箴言十六章二十八节，再来看箴言十六章二十八节。箴言十六章二十八节，箴言十六章二十八节，二十八节，二十八节。乖僻人
散布散纷争，团聚的离间密友。即讲吼，团聚人吼离间密友啦。这边提到传舌的人离间密友。啊，本来拢好朋友啊，本来都是好的朋友。啊，奇怪，啊，到最后卡安尼吼，大家安尼拆破面啦、啊。但是到最后却是撕破脸。哦，甚至吼互相攻击啦，甚至是互相的攻击。什么原因？什么原因呢？都是团结的人啦，也就是传舌的人。在两族之间哦，啊。搬弄是非啦，在两造之间搬弄是非哦，甲甲讲伊的是非啦，像甲说乙的是非，甲乙讲甲的是非啦，像乙又说甲的是非，往来传舌啦，往来传舌，本来都好朋友啦，本来都是好朋友，本来拢好同工啊，本来都是好同工啊，到最后避免啦、啊。到最后是撕破脸了、哦、啊，彼此哦啊，造成迄个误解误会啊，彼此造成了误解与误会哦，因为吼。有这个团结人伫中间的团结啊，因为有传舌的人在当中来传舌哦，都唔是甲甲乙对面的讲话啊，都不是甲与乙面对面在说话哦，所以他都话唔只讲吼，迄、那个大嘴皮吼，唔当甲伊结交啊。所以刚刚有说到大嘴巴的人不要与他结交，因为伊会离间密友啊，因为他会离间密友哦，安尼哦，安尼用言语吼、哦、来讲别人的歹话啊，用言语来说别人的坏话哦，啊引起吼、哦、这个。纷争啊，引起纷争哦，所以才讲哦，乖僻人播散纷争啊。所以这边提到乖僻的人播散纷争啊、哦，乖僻哈、哦，就是这个行为哈、哦，乖张的人啊。乖僻就是行为乖张的人哦，就是讲哦，这个一般哦，这个思考哈、哦，哦，这个骨拢甲一般人无同款，也就是思考与一般人不一样。奇怪啊，咱拢袂安尼想，拢伊拢安尼想。我们都不会这么想，但是他却是这么想。真好的代志，伊嘛甲想到够歹的代志。很好的事情，他也想到很不好的事情。啊，所以嘛到处去讲，他也到处去说。好事嘛讲好变好，讲到变歹事去。好事也让他变成说成坏事。这是乖僻人啦、啊，这就是乖僻的人。所以伊就是播散纷争啊。所以他就是播散纷争。叫你讲是爱播散和平。叫你说应该要播散和平的。哦、啊，好好，大家愈团结。让大家越团结哦，大家愈亲密，让大家更亲密。哎，但是这款人开嘴就是吼，播散纷争。但是这种人一开口就是播散纷争，离间密友，也就是离间，破坏团体，破坏团体，破坏同工，破坏同工。哦，所以吼、哦，咱绝对唔能做一个吼、哦，迄、那个背后讲闲话人。所以我们绝对不要再做一个在背后说闲话的人。哦，咱来谨慎咱的言语啊。我们要谨慎自己的言语。看箴言十六章第十节，箴言二十六章二十节。箴言二十六章二十节，箴言二十六章二十节，二十节，二十节。火缺了茶，就铁甲熄灭；无人团聚，精进便知识。二十一节，好精进的人，善学精端，就亲像衣火加炭，加上茶共款。即讲哦，无人团聚啊，精进啊。就知识啊，这边提到无人传舌，增进就止息了。哦，有当时啊，吼，诶，有一挂代志哦，会误解。有时候有一些事情会误解。哦，啊，是讲有一挂代志哦，突然之间哦，会造成骚动，或者是有些事情是突然之间造成骚动。哦，啊，但是哦，诶，这个时间哦，到吼，就会当吼安尼抹平。但是有时候靠着时间，渐渐就会抹平了。哦、所以讲火缺了茶，伊就熄灭嘛。所以这边提到火缺的柴，它就熄灭了。虽然有火啊，虽然有火，哦、有当时啊，拢有偶然有发生一挂代志啊。有时候突然间会发生一些事情，那就是火啊，这就是火。但是哦，对啊，伊火啊，但是若无茶，伊烧一段时间，伊火就会。也熄灭啦。但是如果火没有柴，那烧了一段时间，它自己就熄灭。但是有人加柴落啊。但是有人将它加柴上去。就是团结啊，也就是传舌的人。团结人哦，所以哦，和这个精进哦，无法度来止息了。传舌的人让增进没有办法止息。哦，和这个火哦，佮愈烧愈旺了。让这个火越烧越旺。哦，因为哦。伊的余火吼，伊个加炭起嚟啦。因为他在将余火又加上炭上去。哦，所以哦，这两节啦，就咧甲恁警戒。所以这两节在警戒我们爱讲闲话这个团结人啊，要说闲话传舌的人哦，咱爱谨慎，咱来注意啊。我们要谨慎，我们要注意哦。这些人啊，毫无原因的诽谤别人，这些人毫无原因的诽谤别人哦，而且哦离间众人，而且离间众人，哦、过来诱发啦这款的争吵跟纷争，而且又诱发一些争吵与纷争，哦、用夸张做作的言语来
混淆事实啦。用夸张做作的言语来混淆事实。哦，吼，这个火吼无法度化去，让这些火没有办法熄灭。因为吼，伊伫往来传去，因为他在往来传舌。伊伫余火伫加查去哩啦。因为他在余火加柴上去。背后讲因为人啊，背后说闲话的人。这款话啦，讲者啊，如果这些话说多了，害人嘛害家己啊，害别人也害自己啊、哦，到最后吼、哦，甚至会众叛亲离啊，到最后甚至会众叛亲离啊、哦，因为达到吼、哦，一挂人都离开伊啊，因为渐渐的会有一些人离开他了啊、哦，也愈来愈无朋友，他会越来越没有朋友啊、哦，因为无人敢甲伊斗阵，因为没有人敢与他在一起啊。哦到最后含亲人哦，都是安尼哦。到最后连亲人也是如此，众叛亲离，会众叛亲离。哦，因为吼、哦，伊都爱讲淫威啊，因为他喜欢说闲话。哦，伤人到最后嘛，伤到家己啊，伤别人到最后也伤了自己。哦，众叛亲离啊，众叛亲离。啊，看箴言十八章，请看箴言十八章二十一节。箴言十八章二十一节。箴言十八章二十一节：生死伫指头的圈下，喜爱伊的，得个食伊所结的果子。生死伫指头的圈下，生死在舌头的拳下。所以下面讲，所以下面说，喜爱伊的，得个食伊所结的果子。喜爱他的，必吃他所结的果子。讲淫威所结的果子。说闲话所结的果子、哦、所以伊都要食迄个果子啊，所以他就必须吃这样的果子、哦、所以哦，咱是善用咱的言语。所以我们的善良，我们的言语哦，善用咱的言语，善用我们的言语，咱就吃吼、哦，这个所结出来的这个美好的果实，我们就吃了所结出来美好的果子。哦，咱呐吼乱用咱的言语，如果我们乱用自己的言语，哦，安尼到最后，咱嘛是吃咱吼乱用言语所结的果子啊。到最后，我们也会吃我们乱用言语所结出来的果子。哦，生死伫指头的圈内，生死在舌头的拳下。哦、一言会兴邦，一言会丧邦。一言会兴邦，但是一言也会丧邦。一言也让自己成功，也让自己失败。一言也会让自己成功，也会让自己失败。哦，过来看马太福音十二章三十六节。我们来看马太福音十二章三十六节。马太福音十二章三十六节。马太福音十二章三十六节。十二章三十六节。十二章三十六节。三十六节。我又果甲恁讲，既然是人所讲的言话，当审判日子，句句拢要讲出来。三十七节，因为要凭你的话定你为义，也要凭你的话定你有罪。哦，咱人的言语啊，我们人的言语哦，讲出来以后啊，说出来以后哦，咱伫现今啊，咱就会去担着吼，伊所结的果子嘛。我们在现今就会担着他所结的果子啊、哦。到末日审判的时阵呢？到末日审判的时候，哦、主耶稣安尼讲，主耶稣这么说啊、哦，人生前吼、哦、所讲的言话啊，人生前所说的闲话哦，当审判日子，句句拢要讲出来。当审判的日子，句句都要讲出来哦，要凭咱的话。要凭我们的话定咱为义，定我们为义啊！嘛要凭咱的话，也要凭我们的话定咱有罪，定我们有罪哦。所以俗语嘛咧讲嘛，所以俗话也这么说：饭会当加食，饭可以多吃，但是话未使加讲，但是话不能多说。主要说嘛咧讲过，主耶稣也曾经这么说过：迄、那个入口会未伤人啦，入口会未伤人、那个，那个入口的不会伤别人，出口啊才会伤人啦，出口的才会伤人。哦，入口就是吃物件嘛，入口就是吃东西。哦，啊、所以俗语讲哦，饭会当加食啦。所以俗语说饭可以多吃，加、哦、食是家己吼、哦，肚子吼撑着吼，啊、哦、是吃歹不倒尔，伤害家己尔啦。多吃的只是顶多是吃坏肚子而已，伤了自己。哦啊，话那讲侪啊，但是如果话说多了，都伤害。别人啦，就伤害了别人哦，甚至嘛伤害到家己啦，甚至也伤害了自己哦。现今吃伊结的果子，现今吃他所结的果子。我哋所讲的这个，因为啊，句句拢要伫审判台前吼讲出来。末日之前所说的闲话，在末日都会句句在审判台前讲出来。要按照咱的话定咱为义，还是定咱有罪啊？要按照我们的话定我们为义，或者是有罪哦。所以吼、哦，背后唔通。讲闲话啦，所以背后不可以说闲话。第二点，第二点，人前唔通讲狂话啊，人前不可说狂话，就是讲哦，唔通哦夸耀家己的成就啦，也就是不可以夸耀自己的成就。哦、第一点是拢讲别人的唔好啦，第一点都是在说别人的不好，啊，佫拢是背后咧讲的，也都是在背后说的。哦，这点是讲哦，伫
在人前吼讲家己啦。第二点是说在人前说自己哦，讲迄个恭维啊，说狂话哦，夸耀家己的成就啦，夸耀自己的成就。啊，那这款的人啊，如果是这样的人，一直讲这款哦，这个家己夸耀家己的成就啊，一直在夸耀自己的成就，会陷在这个迷啊，这个迷蒙当中啊，就是现在迷蒙当中哦，找不到方向，找不到方向，沉迷在那个掌声当中啊，会沉迷在掌声里面，找不到出路啊，会找不到出路。啊嘛，因为家己这个锋芒吼啊太盛啊，也会因为自己的锋芒太盛，往往吼会吼啊无意的去伤到人啊，往往会不小心伤害了别人。哦啊，众人买吼，道道离开伊啊，众人也会渐渐的离开他。啊，到最后吼，伊嘛是无人缘呐。到最后他也没有人缘了、哦、所以那个不要讲人话的人吼，迄到最后众叛亲离，无人缘。所以在背后说人话的人，那就是最后都众叛亲离，没有人理他。哦、啊，这伫众人面前你讲恭维夸耀家己的人，到最后这个在众人说狂言的人，啊，到最后嘛是无人缘，到最后也是没有人缘。哦，因为吼、哦，朋友一个嘛是一个离开，因为朋友也是一个一个的离开。哦、啊，这个人到最后吼嘛无素质，这个人到最后他也没有素质。哦，开口都在夸耀家己，他一开口都在夸耀自己。哦，讲家己的成就，讲家己的后生查某囝，讲因家的事业，说自己的成就，说自己的儿女哼跟自己的事业。哦，啊，这款的人到最后嘛是无朋友啦。这样的人到最后他也是没有朋友。啊，看箴言二十五章二十七节，请看箴言二十五章二十七节。箴言二十五章二十七节。箴言二十五章二十七节。二十五章二十七节。二十五章二十七节。食蜜过济心坏，苛求家己的荣耀也是可厌的。食蜜过济心坏。吃蜜过多的是不好的、啊、不管是别人给我们吃，是我们自己吃的，不管是别人给我们吃的，还是我们自己吃的、哦、所以、哦、圣经也说、哦、那些别人的称赞也是一种的考验、哦、所以圣经也说别人的称赞也是一种考验、哦、不可以别人的称赞、哦啊哦啊、我们就、哦、这样飘飘欲仙、哦、也不能因为别人的称赞我们就飘飘欲仙、哦啊、让我们自己、哦、不记得说自己是谁、哦，我们自己就忘了自己是谁。哦啊，当然别人会讲迄个客套的话啦。当然，别人都会说一些客套话。哦哦啊，咱哦，咱啊，咱讲哦，多谢别人哦对咱的肯定，啊，咱嘛爱国更加努力啦哈、哦。我们要谢谢别人对我们的肯定，但是自己也要更加的努力。哦啊，唔通哦啊，未是伫迄个人的迄个掌声当中啦。但是不要迷失在别人的掌声里面。啊，事实有的人嘛是吼安尼。阿谀奉承啊，事实上也有很多人都在阿谀奉承哦，都亲像这个东车时百姓吼，伫阿谀奉承迄个希律王同款啊，就像当时的百姓在阿谀奉承希律王一样。哦，因为希律王一生日的时阵啊，因为希律王他生日的时候，向百姓讲论一番啊，他向百姓讲论了一番，哇，百姓都甲阿谀奉承啊，百姓都阿谀奉承他，来舔面啊。来谄媚他。哦，这不是人的声音，这是神的声音。这不是人的声音，这是神的声音。哦，伊安尼哦，感觉足欢喜的。他自己感觉到很开心。哦，连你家己都那亲像神同款。他觉得自己就像神一样。啊，结果神就甲伊刑罚啦。结果神就向他刑罚。哦，一只虫甲咬死啊。有一只虫就将他咬死了。哦，再讲考究家己荣耀的。这边提到考究自己荣耀的。也是考验的。也是可厌的哦，真正到最后吼，人大家拢做讨厌。真的到最后，别人都很讨厌。开嘴合嘴都是讲这，开口闭口都说这些，炫耀家己，炫耀自己，炫耀家己，荣耀自己啊！所以吼、哦，有人干嘛做讨厌？所以会让人觉得很讨厌。这个人吼、哦，拢无素质。这个人很没有素质哦。啊，最后吼、哦、都无人缘啊！最后都没有人缘了，无朋友啊，没有朋友啊！看箴言。十八章十二节，请看箴言十八章十二节。箴言十八章十二节。箴言十八章十二节。十二节。十二节。败坏以前，人的心骄傲；尊荣以前，的确有谦卑啊。哦，这款夸耀的人啊，这种夸耀的人啊、哦，到最后哈、哦，到最后会败坏了。会败坏哦，即讲败坏以前人的心骄傲。这边提到败坏之前人心骄傲哦，啊，那是这款的人哦，人家讲的话也听不入耳。如果是这样的人，别人告诉他的话，他也听不下去。你也无比我较好啊，你没有比我好哦，啊，所以你可以当讲你讲我，你
你怎么可以说我呢？哦，所以哦，伊看不起别人啊，所以他看不起别人。哦，人的心哦，安尼骄傲就会败坏了。人的心骄傲就会败坏了。哦，尊荣以前的确有谦卑了。尊荣以前必有谦卑。哦，所以哦，谦卑才有尊荣啦。所以谦卑才会有尊荣。哦，但是那是家己要考究家己的荣耀呢？但是如果是要考究自己的荣耀呢？哦，本来是想要夺得尊荣嘛。本来是要得到尊荣的。但是到最后是败坏了。但是到最后却是败坏了。到最后是哦，讨人厌的啦。到最后是讨人厌的。哦，这是第一点。哦，这是第一点。哦，在人前哦，讲那个恭维。就在人前说狂话。哦，夸耀自己的成就。夸耀自己的成就。哦，啊，过来哦，就是哦，在人前哦，羞辱别人啊。接下来就是在人前羞辱别人。哦，这嘛是恭维啊。这也是狂话。啊，看《撒母耳记上》20章。请看《撒母耳记上》20章。撒母耳记上20章30节，撒母耳记上20章30节，哦，扫罗羞辱大卫啦，扫罗羞辱大卫。撒母耳记上20章30节，撒母耳记上20章30节，扫罗向亚丹发怒，对伊讲：“你这个冤家背逆的妇人所生的，我敢唔知影你喜悦亚瑟的囝自此羞辱？”伊伫你母亲裸体蒙羞吗？31节，亚瑟囝若伫世间活着，你家己的国位的确徛立不住。现在你爱找人去，将伊掠住交予我，伊是该死的。32节，约拿单对父亲扫罗讲：伊为什么该死呢？伊做了什么呢？33节，扫罗向约拿单抡枪要刺伊。约拿单就知影，伊父亲决意要杀大卫。34节，对安尼，大卫气噗噗地对石像起来。伫这初两日，伊无食饭，因为伊见父亲羞辱大卫，就为大卫求还。啊，这是啊，扫罗吼来羞辱大卫啊。这是扫罗在羞辱大卫。啊，伫这里啊。用拿单的面前吼，来羞辱大卫，在约拿单的面前羞辱大卫，啊，要羞辱大卫哦，甚至嘛羞辱家己的囝，羞辱家己的太太，要羞辱大卫，甚至也羞辱自己的儿子和太太。讲你这个顽劣背逆的妇人啊，说你这个顽劣背逆的妇人，所生的啦，所生的，啊，跟他的太太有什么关系啊？和他的太太有什么关系？要羞辱大卫，讲他的太太是顽劣。背逆妇人，说要羞辱他的，要羞辱大卫，但是却说他的太太是顽劣背逆的妇人。哦，啊，佫羞辱家己的囝，还羞辱自己的儿子。讲你这就是顽劣妇人所生啦。说你这是顽劣背逆的妇人所生的。哦，你自取羞辱啦，你自取羞辱。其实扫罗家己羞辱家己啊嘞，其实是扫罗他羞辱自己。伊讲。伊家从用伊个囝，用伊个太太，用伊个囝安尼来做比喻啊？他怎么将自己的太太和自己的儿子以这样来比喻呢？其实伊家己就羞辱家己啊啦。其实他自己已经羞辱到自己了。然后伊安尼吼大声责骂吼伊个囝，而且他然后他大声羞责备他的儿子。哦，讲哦，大卫人国活伫世间哦，你都无得做国王啦。说大卫如果还活在世上，你就没有办法当国王。哦，你爱改。你要派人去把他抓来，你要派人去将他捉来。他是该死的，他是该死的。哦啊，约拿单听听，伊讲啊，伊是为什么该死？约拿单听了之后就说：为什么他该死呢？伊犯了什么错误？他犯了什么错？他犯了什么罪？他犯了什么罪呢？他做了什么？他做了什么事？啊，结果伊爸爸无法度回答吧？结果他的父亲没有办法回答。哦，恼羞成怒啊！恼羞成怒。哦，提枪要刺伊啊！拿枪要刺他。哦，啊，这约拿单哦，就足艰苦的。约拿单他非常的痛苦。哦，因为伊吼、哦、看伊爸爸吼、哦、羞辱大卫啦。因为他看见他父亲羞辱了大卫。哦，因为伊跟大卫是好朋友啊。因为他和大卫是好朋友。哦、好知己啊。好知己。羞辱大卫，那亲像羞辱到伊同款。羞辱大卫就好像羞辱他自己一样。哦，所以伊就为大卫求还。所以他就为大卫来求还。哦，所以咱唔当伫人前哦讲这款的恭维。所以我们不要在人前说这样的狂话。羞辱别人啊。羞辱别人。啊，真正是口不择言呢。真的是口不择言。胡白讲话咧，随便的说话，这款的话开又会提来安尼羞辱人咧？这样的话怎么可以拿来羞辱别人呢？羞辱家己的话提来羞辱人，羞辱自己的话拿来羞辱人，其实是在羞辱家己啊。其实就是在羞辱自己。哦，到最后呢？到最后，哦，扫罗哈出战受伤，
扫罗他出战受伤了。因为他怕敌人给他羞辱，因为他怕被敌人羞辱了，给他凌辱，凌辱他。但是他生前都在讲羞辱人呢，但是他生前都在羞辱别人。但是现在他受伤了，现在他受伤了，他怕去敌人抓去以后该凌辱了，他被敌人抓去凌辱他。哦，所以伊就叫吼提兵器的少年来讲，你给我杀死。所以他就叫拿他兵器的少年人说，将他杀死。免得菲利斯人吼给我凌辱，免得菲利斯人将我凌辱了。哦，那个提兵器的少年人卡敢个杀？那拿兵器的少年人怎么敢杀他呢？哦、所以伊就家己倒伫刀上吼，安尼吼自杀了。所以他就倒在自己的刀上自杀了。哦，想袂到伊死了，想不到他死了以后，菲利斯人将伊的剑衣拔掉。菲利士人将他的战甲给拔掉，把他的手级割下来，将他的首级割下来，将他的尸身啊，给钉在那个伯山城的城墙顶端示众，将他的尸身钉在伯山城的城上来示众。哦，他生前惊羞辱啊，他生前的羞辱，不是安尼，菲利士人不是给羞辱吗？菲利士人不是也这样羞辱他吗？更加让神的名羞辱了，更加让神的名羞辱了。哦、所以生前在讲羞辱的，所以生前在羞辱人的。哦，啊，伊死了，啊，伊要死以前嘛，惊人家羞辱的。他要死之前也怕被别人羞辱。你看人都是安尼啦。我们看人就是如此。要讲羞辱，但是惊人甲他甲我羞辱。要羞辱别人，但是也怕被别人羞辱。啊，到最后真正家己得到羞辱啊。到最后真的自己得到羞辱了。那个看吼，这个。约伯三个朋友羞辱约伯，我们来看约伯的三个朋友羞辱约伯。看约伯记十六章第十节，请看约伯记十六章第十节。约伯记十六章第十节，约伯记十六章第十节。旧约圣经六百三十八章啊，三十八页。旧约圣经六百三十八面第十节第十节。恁向我开嘴，打我的面羞辱我。自回来攻击我，这个约伯三个朋友原底是好意啦。约伯的三个朋友原本是好意，哦，动机嘛真好，动机也很好。听到约伯吼受苦难，听到约伯受了苦难，哦，三个人吼不约而同吼来到约伯这个所在，三个人不约而同来到约伯的地方，哦，就是要来安慰伊的，也就是要来安慰他的。一开始嘛表现袂歹。一开始也表现得不错。看到约伯讲他无正人形啦，看到约伯不成人形，奄奄一息啊，他奄奄一息。我讲哦，啊，唔知要安慰伊啦，话也讲未出来，不知道怎么安慰他，话也说不出来。啊，就陪约伯哦，安尼七天七夜啦，就这样陪约伯七天七夜。所以有当时哦，咱唔知要讲什么话，所以有时候我们不知道说什么话，用别讲话啦，我们也不用强迫去说话。都好知影，好对方知影讲哦，你无孤单。就让对方知道说你不孤单。我拢在边啊，你陪伴你。我们都在旁边陪伴你。哦，我拢为你祈祷。我们都为你在祷告。安尼就好啊嘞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有当时也无声胜有声嘞，有时候是无声胜有声。但是七天以后，讲三个朋友就开始讲话啊。但是七天之后，三个朋友就开始说话了。啊，就开始指责约伯啊，就开始指责约伯了。啊，你要检讨啊，你要悔改啊。你要检讨，你要悔改。你会拄到这么重大的错误啊？你会碰到这么大的遭遇？啊，都是神给你刑罚啦。都是神在刑罚你。你犯罪吼？你犯罪了吗？无啊，没有。啊，无就是你后生查某囝犯罪。不然就是你的儿女犯罪啊，没有哦，阿姨都是用因的三个朋友哦，都是用迄款的哦，结果论哦来推原因呐。他这三个朋友就是用结果论来推翻他哦。你会发生这个代志，伊都是你做啥物代志啦？你会发生这样的事情，一定你是你做了什么事情？阿你若无做啥物代志，开发生这个代志？如果你没有做什么事情，怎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呢？三个人哦，轮流车轮战哦，直街攻击啦。三个人轮流的在攻击他啊，所以哦。这约伯在这感受啊，所以说约伯他这样的感受哦，恁哦打我的面羞辱我呢，你们打我的脸羞辱我哦，啊恁聚会聚集哦，啊攻击我呢，你们聚集在一起攻击我，恁敢是伫安慰我？你们是在安慰我吗？咱阁继续看约伯记十九章，我们来看约伯记十九章十九章第一节，十九章第一节。约伯记十九章第一节，约伯记十九章第一节，第一节约伯回答讲：恁扰乱我的心，用言语压碎我，要到几时呢？第三节，第三节，恁这十遍羞辱我，恁若苛待我，也无以为耻。第四节，果真我有错，这个错乃是伫我。第五节，恁果然要向我夸大，以我的羞辱。为情指责我，第六节，
啊，以下干掉哈。以下省略。啊，这约伯第二遍甲伊个三个朋友安尼讲。这是约伯第二次向他三个朋友说：“哦，恁吼讲话是扰乱我的心，你们说话是在扰乱我的心。哦、你压用言语，你压碎我，用言语在压碎我。哦，要到几时呢？要到几时呢？讲恁这十遍羞辱我，你们这十次的羞辱我。哦、十遍吼、哦，不是讲真正吼一遍两遍的十遍啦、啊。这十次并不是说一次两次的十次，是讲安尼无煞啦，而是说不断的。哦，三个朋友连续车轮前一直讲啦，三个朋友连续轮流的一直说，哦、一讲完。”话甲讲完话，伊讲啦。甲说完换乙说，伊、哦、讲完话丙讲啦。乙说完换丙说，啊丙讲完话，佮甲佮佮都转来讲啦。丙说完又换甲来说，我讲你十，即个十遍羞辱我。他说你这门，你们这十次的羞辱我。哦，安尼哦，用我的羞辱去指责我，用我的羞辱在指责我。原底吼、哦、是好意的，原本是好意的，但是到最后吼、哦，我、哦、变作吼、哦、对方感受讲你是伫甲羞辱。但是到最后对对方会觉得说你是在羞辱我。哦，恁吼安尼用言语吼、哦。来压碎我，你们用言语在压碎我，哦、来扰乱我的心，来扰乱我的心。你三个朋友敢真正是安尼吗？他三个朋友真的是这样吗？你三个朋友不是安尼呢？他这三个朋友不是这样子。你三个朋友真正是好朋友呢？这三个朋友真的是好朋友。听到以后不约而同呢，无相招呢？听了以后不约而同是没有相约的。啊，那作为来告约。要比这个所在，就是要来安慰伊啊！一起来到约伯这个地方是要来安慰他的。但是到最后，约伯无得到安慰。但是到最后，约伯并没有得到安慰，连都让伊感觉是恁在甲羞辱，反而让他觉得说你们在羞辱我。哦，到最后啊，到最后，神发怒吼来责备约伯的三个朋友。神发怒来责备约伯的三个朋友。哦，要来办因三个呢？要来办他们三人。但是后来吼，神叫约伯吼为这三个朋友祈祷。但是到最后，神要约伯为这三个朋友祷告。我感觉这嘛不简单、啊、我觉得这也很不简单。那来看约伯记哈，四十二章。我们来看约伯记四十二章。约伯记四十二章第七节。约伯记四十二章第七节。第七节。第七节。耶和华神对约伯讲了以后，就对提万人以利法讲。我会怒气向你甲你两个朋友发作，因为恁议论我不如我的仆人约伯讲的是。第八节，现在恁爱出七只公牛、七只公羊到我仆人约伯遐去，为家己献上烧祭。我的仆人约伯就为恁祈祷，我因为悦纳伊，就无按恁的愚妄办恁。恁议论我，不如我的仆人约伯讲的是。第九节，对安尼提万人以利法、苏阿人比利达、拿马人说法，照着耶和华神所吩咐去行，耶和华就悦纳约伯。第八节啊，第十节，第十节，约伯为伊的朋友祈祷，耶和华就予约伯对苦境转回，并且耶和华神赐予伊的。比伊将前所有的加倍。后来吼，神就讲话啦。后来神就说话了。哦，向约伯这三个朋友吼讲话。向约伯这三个朋友说话了。哦，发怒吼来责备因三人的愚妄。发怒来责备这三个人的愚妄。哦，安尼可见这三人的言语是愚妄的。可见这三个人的言语是愚妄的。虽然心是好的，虽然他们的心是好的，但是讲到最后吼，迄、那个言语吼，拢在攻击人。但是到最后，他们的言语都在攻击人。哦，你吼压碎这个约伯啦，来压碎约伯。哦，所以神在这讲吼，啊，恁议论我不如我的仆人约伯议论我的事嘞。所以他神这边说，你们议论我不如我的约伯与议论我的事。哦，所以吼，恁爱有家己的错误吼。来献祭啦，所以你们要为自己的错误来献祭。哦，承认你的不对啦，承认你们的不对。啊，这三个嘛不简单，这三个人也不简单。神爱甲讲啊，我要想想啊，我真正不对嘞。神告诉他们，他们就想说，真的是不对了。虽然我是好意啊，虽然我们是好意的。有当时候咱好意做代志，人甲恁讲啊，对啦，你是好意，但是你方法唔对啦。有时候我们的好意，但是别人会跟人说你是好意，但是你的方法错了。啊，你话安尼讲唔对啦。你的话这么说就不对了。虽然你心是好的啦，虽然你的心是好的，但是有当时候咱听袂入去咧。但是有时候我们听不进去。哦，我是我讲唔对，我怎么会有错呢？对啦，你的动机是对的啊，但是都言语唔对，方法唔对啊。你的动机是对的，但是你的言语与方法是不对的。哦，所以这三个，要比这三个朋友真正吼承认家己的错误。
所以约伯的这三个朋友真的就承认自己的错误，言语顶冠的错误，言语上面的错误，承认自己的愚妄，承认自己的愚妄。真正大家的祭司来到约伯这个所在献祭，真的就带祭司来约伯这个地方来献祭。第十节，约伯为因祈祷。第十节，约伯为他们祷告。头前咱有读过两段，约伯甲伊朋友讲：“啊，恁卡安呢？”前面我们读过的两段，约伯会说对他的朋友说：“你们怎么这样呢？”恁聚集来攻击我，你们聚集的来攻击我，十遍的羞辱我，十次的羞辱我。但是吼，今嘛为伊三个朋友祈祷了，但是现在却为他三个朋友来祷告。所以吼，神就无来办吼，伊三个朋友啦。所以神就没有办他三个朋友。本来神甲讲，本来要办恁三个愚妄哦。本来神要办他们三个人的愚妄。我要来刑罚因哦。要来刑罚他们。但是到最后无。但是到最后没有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因献祭来承认家己的错哦。因为他们献祭来承认自己的错误。约伯嘛为因来祈祷。约伯也为他们来祷告。所以咱看到最后迄个结局是足好的哦。所以我们看到他这样最后的结局是很好的。虽然迄个过程哦有一挂 trouble 哈，有一挂麻烦嘛哈。虽然他的过程是有一些麻烦的。但是到最后。迄、那个结局是足好诶，但是到最后的结局是很好的。所以咱若发觉讲啊，无好时，咱会当赶紧修正啦。所以如果我们发觉不好的时候，要赶紧来修正。承认自己的错误，承认自己的错误。咱嘛接受人的错误。我们要接受别人的错误。为基督，为他祷告。你看，这块咧结局是足水诶啦。这样的结局会很美的。这是第二点。这是第二点。在人前啊，无讲狂话。在人前不说狂话。第三点。第三点啊，遇到代志吼，无讲妄话啦。遇到事情不要说怨言。讲埋怨的话啊。会说埋怨的话。大概都是拢是不满现状啦。大概都是不满现状的。怨天尤人啊。怨天尤人的。看腓立比书二章十四节。请看腓立比书第二章十四节。腓立比书二章十四节，腓立比书第二章十四节，新约圣经278页，新约圣经278面，十四节，十四节，既然所行的拢唔通发怨言起争论，这安尼甲咱讲啊，这边告诉我们，既然所行，凡所行的，就是哦，所为代志，也就是所有的事情，不管你有满意的，不管是否你满意，你无满意的。或者是你不满意的，是顺境，是顺境的，是逆境，是逆境的。这就是包括所为代志所行的事嘛。这就包括所有的事情所行的事情。拢唔通发怨言呐，都不可以发怨言。乃发怨言，就会起争论呐。如果会发怨言，就会起争论。怨言呐，他都讲，就是拢是对现状不满嘛，哈。怨言刚刚有提到，都是对于现状的不满。就是对神不服，也就是对神不服，对人不平。对人不平哦，神啊，你给他来安排，神怎么会这样安排呢？就是哦，伊哦，无给我帮助啦，都是他没有帮助我，就是哦，伊错哦，这造成这个错误，都妨碍到我啦，都是他的错误造成这样的错误来妨碍我，所以哦，对神不服，对人不平啊，所以对神不服，对人不平，一方面无顺服神的安排，一方面不顺服神的安排，一方面哦，无接受别人的对待，一方面不接受别人的对待，所以就会发怨言啦，所以就会发怨言，怨天尤人，怨天尤人，发怨言就会起争论，发怨言就会起争论，你怪我，你怪我，就这当中就讲，你该当怪我呢？这当中你会觉得怎么？你怎么会怪我呢？你可能无检讨你家己呢？你怎么都不检讨你自己？你拢检讨别人呢？你都在检讨别人。拢是神唔对，拢别人唔对，都是神不对，都是别人不对。这当中吼就会起争论啊啦。这当中就会起了争论。因为有怨言啊。因为有怨言。你有怨言，我有怨言，大家都是彼此吼。你也有怨言，我也有怨言，大家都彼此在埋怨。我怪你，你嘛怪我嘛。我怪你，你也怪我。那无怨言呢？如果没有怨言呢？就是拢会检讨家己嘛。也就是都会检讨自己。我还拄到这个代志。我怎么会遇到这样的事情？我无小心。是我不小心。我够努力。是我不够努力。我准备不够。是我准备的不够。我祈祷不够，是我祷告不够。咱会检讨家己，我们会检讨自己，咱就别怨天尤人啊，我们就不会怨天尤人。检讨以后重新出发啦。检讨之后就又重新的出发，开起争论呢？怎么会起争论呢？所以发怨言啊，都会起争论。所以发怨言就会起争论。未晓通知影感谢吼，不知道要感谢的只要埋怨的人，只会埋怨的人。
照理讲哦，咱顺境哦，咱拄到如意的代志，咱来感谢呢。照理说，我们顺境遇到如意的事情，我们要会感谢。咱来感谢神，感谢人呢。我们要感谢神，感谢人。但是有的人哦，啊，顺境成有成就，我们不要感谢。但是有些人顺境有成就的时候，都不懂得感谢。啊，拄到不如意时阵，遇见不如意的时候，啊，拢在埋怨，都在埋怨。埋怨是埋怨，埋怨人，埋怨神也埋怨人。啊，这款的人哦，这样的人，到最后人嘛是看不起。到最后，别人也会看不起啊！朋友买离开，朋友也会离开哦。因为哈、哦，你卡袂掉都拢讲埋怨啊。因为你动不动都会埋怨哦啊，所以身边的人嘛是一个一个离开啊。所以身边的朋友也会一个一个的离开，哦、怪东怪西啊，怪东怪西的，啊，拢无怪家己啊，都不怪自己哦。所以哦，朋友离开，所以朋友都会离开、哦、到最后，到最后，神嘛会烦恼，神也会发怒。神是慈爱神啊，神是慈爱的神，但是一遍过一遍。但是一次又一次的三番四次，三番四次的到最后，到最后烦恼呢？神会发怒的。哦、神爱咱啊，神的管教。神爱我们，神会管教的。哦、以色列百姓就是安尼。以色列百姓就是这样。在顺境的时阵，在顺境的时候，咱甲看，唔捌咧感谢神咧。我们看他们都不曾在感谢神。啊，拄到不如意的时阵，但是遇见不如意的时候，环境艰难的时阵，环境艰难的时候，都埋怨神啊，批评摩西亚伦啊，就埋怨神来批评摩西和亚伦。哦，到最后神愤怒啊，到最后神发怒了。啊，看民数记十四章，请看民数记十四章。民数记十四章，民数记十四章27节，十四章27节，十四章27节，27节，这个恶会众向我发怨言，我忍耐因要到几时呢？一些人向我所发的怨言，我拢听见了。28节。恁甲因讲，耶和华神讲，我指着我的应许起誓，我得靠照恁达到我耳光中的话来对待恁。以色列百姓一出埃及啊，就开始发怨言啊。以色列百姓一出埃及就开始发怨言，路歹行嘛发怨言，路不好走也发怨言，无水通啉嘛发怨言，没有水喝也发怨言，无肉通食嘛发怨言，没有肉可以吃也发怨言，一遍过一遍。一次又一次的，哦，这神安尼讲，这边神这么说，这个恶会众向我发怨言，这恶会众向我发怨言，我忍耐因要到几时呢？我忍耐他们要到几时呢？哇，神安尼吼是慈悲怜悯的，神是慈悲怜悯的，哦，唔是讲因第一遍发怨言神就生气，并不是他们第一次发怨言神就生气了，哦，神拢甲因解决问题，神都为他们解决问题。一开始出埃及就安尼发怨言，一开始出埃及就发怨言，甚至今嘛到了吼。迦南地对面啊嘞，甚至现在到了迦南地的对面了。哦，在这个加底斯巴尼亚的时阵，在加底斯巴尼亚的地方，临门一脚啊嘞，临门一脚了，即将要入去迦南地啊，即将要进入迦南地了。哦，啊，派十个探啊入去窥探迦南地，他们派十个探子要进去窥探迦南地。啊，等来吼，回来，十个探啊吼。报坏消息，十个探子报了坏的消息。哦，啊，两个探啊，吼，就是家里约书亚吼，报好消息。两个探子报了好消息。哦，鼓励会众，鼓励会众。哦，咱一定当得到迄个地，我们一定可以得到这个地。神跟咱同在，神与我们同在。啊，但是迄十个探啊讲，咱袂当入去啦。但是这十个探子说，我们不能够进去。咱入去温死的啦。我们进去一定会死。哦，那人哦，那个人哦，高强够大汉。那里面的人是人高马大。哦，啊，因哦，因的城墙够高够勇。他们的城墙又高又壮的。哦，啊哦。我看伊那像巨人同款，我看他们像巨人一样。哦，阿姨看啦，咱亲像草蜢同款。他们看我们就像蚱蜢一样。哦，所以吼，咱袂使去，咱去温死诶。所以我们不能够去，我们去一定会死。会众听一下吼，啊，大家灰心丧胆。会众一听到大家就灰心丧胆。哦，看十四章的第一节。我们来看十四章的第一节。十四章第一节。十四章的第一节。当下全会众大声宣扬，迄暝百姓拢哭号。第一节。以色列众人向摩西、阿伦发怨言，全会众对因讲：巴不得阮早死伫埃及，或者死伫旷野。第三节，耶和华神为甚物将阮带到这个所在，和阮倒伫倒下呢？阮的妻子、阮的囡仔，拢得个被掳掠，阮唔倒转去埃及，敢无较好吗？你看全会众吼，伫阿哩吼发怨言呐。这边全会众都在发怨言，哦，攻击摩西、阿伦，攻击摩西和亚伦，哦，讲吼，你甲看。
啊，那是这款的结果。说你看看，如果是这样的结果，啊，我都死在埃及就好啊，我们就死在埃及就好了，不啊，死在旷野就好啊，或者死在旷野就可以了。千辛万苦啊，来到这个所在嘛，死底下。千辛万苦来到这个地方，却死在这边。啊，我不如哈，都登埃及。我们不如回到埃及。哦，安尼吼，我的母子吼，拢会死在这个所在啦。这样，我们的妻子都会死在这个地方。哦，所以咱头先读的吼，二十七节、二十八节啦。所以，我们刚刚所读的27节、28节，神愤怒了，神发怒了。哦，神哦，爱摩西亚伦敢讲，神要摩西亚伦告诉他们。哦，我要哦，按照吼，恁达到我耳腔中的话来对待恁。我要按照你们达到我耳中的话来对待你们。恁讲啥物？你们说什么？我的妻子跟他绝对拢躲在这个所在。我们的妻子都会的死在这个地方。我们的妻子儿女，我们的妻子儿女都会倒在这个地方。哦，神讲好，按我的教练所讲话吼来对待恁。神说好，我就按照你们所说的话来对待你们。本来都即将要入去迦南地啊！本来即将要进入迦南地了。今嘛无多入去啊！现在没有办法进去。不是神无多带入去，并不是神没有办法带领他们进去。是因为心无要入去，是他们。他们不要进去，是他们不要进去。在咧发怨言，他们在这边发怨言。神讲好，安尼吼，恁窥探迦南地40天。神说这样，你们窥探迦南地40天。哦，一天抵一年，一天抵一年。安尼恁那伫旷野漂流40年，你们必须在旷野漂流40年。20岁以上诶，20岁以上的，拢爱倒趴伫旷野，都要倒在旷野。哦，20岁以下才当入去，20岁以下的才可以进去。20岁以上诶，干两个人入去尔。20岁以上的只有2个人进去，哦，都是加勒和约书亚，也就是加勒和约书亚。所以这些百姓啊，所以这些百姓不要感谢，他们不懂得感谢，敢一直发怨言，只会一直的发怨言。顺境不要感谢神，顺境的时候不懂得感谢神，遇到逆境敢一直埋怨神，遇见逆境还一直埋怨神，哦，所以到最后啊，神就敢管教了，所以到最后神就管教他们。看《传道书》7章14节，请看《传道书》7章14节。《传道书》7章14节，《传道书》7章14节，14节，14节。拄行通的日子，你就当喜乐；遭患难的日子，你就当思想，因为神和这两样并列，为着是叫人查未出身后有虾米代志。拄着行通的日子，爱喜乐。遇到亨通的日子，当喜乐啊！归荣耀给神，归荣耀给神，感谢神，感谢神。遭患难的日子呢？遭患难的日子呢？咱都爱思想，我们就要思想，不是遭患难的日子在那里埋怨，而不是遭患难的日子在埋怨，怨天尤人，怨天尤人哦，在那里不服神的安排，在那边不服神的安排，不平人的对待，不平人的对待，到最后受亏损嘛是家己啦，到最后受亏损也是自己，最后。最后，看箴言10章19节，请看箴言10章19节。箴言10章19节，箴言10章19节，10章19节，10章19节。多言多语难免有过，禁止嘴唇受智慧的，爱谨慎咱的言语。要谨慎我们的言语。多言多语真正吼难免有过错啦。多言多语的真的难免会有过错，言多必失的，言多必失，哦，所以要谨慎我们的言语，所以要谨慎我们的言语。神造人一个嘴，神造人只有一个嘴巴，哦，两个耳孔，两个耳朵，要跟人讲，要告诉我们少讲多听啦，要告诉我们是少说多听，而且吼，哦，咱的嘴普通时是合的，而且我们的嘴巴平常都是合着，哦，咱现在都合的，跟我的，我跟我的开嘴而已，我们现在都合着，只有我开口而已，哦，所以普通时咱都是合的，所以平常的时候我们都是合着嘴巴，耳孔普通时都是打开的，耳朵平常都是打开的，哦，不说你要跟我说，等下来我先打开我耳孔出来，并不是说你要跟我说我现在才来打开这耳朵，哦，咱平常时耳孔就都打开了，我们平常的耳朵都是打开的，就是说，哦，叫咱要多听，也就是要我们多听，嘴普通时都合的，嘴巴平常都是合着，叫咱爱少讲，要我们少说话，而且吼，耳孔是吼两个，而且耳朵是两个，左边一个，正边一个，左边一个，右边一个。要跟咱讲啥物？要告诉我们什么呢？听话袂当听一面尔，听话不能只听一面而已，爱吼双方拢听，要双方都听，左边也听，正边也听，安尼才客观呐。左边也听，右边也听，这样才会客观。哦，啊，如果人家听一遍了，啊，就讲话啊，吼，安尼嘛是吼，
讲唔对话啦。如果我们只听一边就说话了，这样也会说错话。哦，多言多语难免有过失啦。多言多语难免有过失。禁止嘴唇的是有智慧的。禁止舌头的是有嘴唇的是有智慧的。会当禁止，就是讲代表有谨慎啦。能够禁止，代表他有谨慎。啊、哦，以我多好来控制自己的舌头啊。他能够控制自己的舌头。哦，无胡白讲话啦。没有随便说话。哦，讲该讲的话啦。说该说的话。哦，所以禁止嘴唇啊，是有智慧的。禁止嘴唇的人是有智慧的。哦，都亲像大卫的例子同款。就像大卫的励志一样。哦，我吼、哦、要用马甲姜吼来勒住我的口。我要用绝环来勒住我的口。哦，我要谨慎我的言语。我要谨慎我的言语。哦，背后无讲闲话。背后不说闲话。人前无讲狂话。人前不说狂话。读书吼无讲妄话。处事不遇到事情不说怨言。哦，但愿神啊，神带领咱。但愿神来带领我们。好，咱能够当谨慎咱的言语。让我们都可以谨慎我们的言语。